好，因为了要让民众更加方便进行居家的环境消毒作业，花莲市公所在市区的11个定点持续免费供应次氯酸钠水，让社区民众就近取水，展开居家环境消毒作业。花莲市公所清洁队同仁每天早上要先把中华纸浆提供的次氯酸钠原液稀释到 12% 的浓度，然后再由洒水车满载着8吨的次氯酸钠水巡回到花莲市有11处据点来补足水量，让民众来装取。会啊，会啊，你都拿回去做什么？拖地还有擦桌子啊，清洁用这样。所以你都有落实居家？对对，哎呀、啊，然后门前门后可以喷一喷消。消毒一下，这样。你每天都会来排队吗？用完就来排。你拿回去就怎么用它嘞？拿回去啊，擦拭桌椅啊，擦地啊。对，你觉得这个是一个应该做的工作吗？对对对对对，比较基本的，就跟我们戴口罩一样。谢谢中华纸浆提供了这个次氯酸水，那也谢谢花莲市长啊，加装了大美仑区的一个点，在这个白灯塔公园这里，那。大大的提供了10个里，每人10个里的一个使用，那看起来民众他提拿的非常的踊跃。那当然了，我们重点是在消毒地板啊、家具啊，请各位民众不要拿来洗手。市长魏家贤也到场关心装水的作业，除了提醒民众要加强居家环境的清洁消毒，更要落实个人防疫措施。而现在大家很关心的端午节假期，市长也呼吁乡亲不要跨县市移动。那首先要谢谢中华纸浆，从5月14号开始我们跟他联系之后，到现在每天都提供给我们次氯酸钠水的一个原汁，让我们可以来做相关的稀释。那我们在花莲市有11个点供民众来做相关的次氯酸钠水的一个取用，那我们总共一天要花掉将近15吨的一个水量的部分，那其实要非常感谢中华纸浆花莲厂的一个大力协助，那也希望我们每一个民众在这段时间里面还是要勤洗手，然后多消毒，让自己的环境能够保持一个卫生的一个环境哈。那端午佳节要到了。也提醒大家减少不必要的移动，那也呼吁我们所有民众哈，不要因为最近花莲连2天零确诊就松懈下来，希望大家一起齐心防疫，能够恢复成未来原本的生活。目前花莲市共设置有11处的次氯酸钠水取水地点，每天都有清洁队巡回补水，供应会持续到6月30号。市公所请民众务必要做好个人与居家的防疫工作，大家一起平安度过这一波疫情。记者吕慧焕市报道。